有些药啊，听起来成分很吓人，实际上副作用非常小，大家千万别因为瞎担心就不用了，错过了治疗的最好时机。最代表性的就是吸入激素，很多哮喘的患者或者是喘息性的支气管炎，一听说你给他吸入激素，那就不想用了，好不容易说通了。那么这个药啊，可能起效还挺快，用了1个月左右，症状就消失了。那这个人大概率也可能从人诊消失了。他们自己停了药，或者就算再犯病，偶尔用上那么几天，一旦好了，马上就不用了。但是你不了解的是，像哮喘这个症状啊，它一旦出现了，即使它消失了，那你气道的损伤可能还在继续呀。如果不能够及时发现并且治疗，那就会隐匿的、慢慢的，那就会悄悄的损伤你的肺功能，甚至等你发现的时候，已经出现肺气肿了。所以症状消失也需要持续的进行气道的修复。代表的药物呢，吸入激素，它们就是有修复作用的。但是也有一些副作用，你也要注意。比如说你要漱好口，别吃进去，它的副作用才能小，不会出现全身的副作用的影响。就算你偶尔出现了嗓子的不舒服，声音有点哑，那这个副作用远远小于哮喘这个疾病对你身体的损伤。所以坚持用药，坚持复查，这8个字非常重要，不要自己随便的减量，这样呢，你就不会出现哮喘患者晚年那种我们叫喉咙气喘，可以跟正常人一样的长寿。